家里肉多的还是放不下，把我的邻居磊磊叫过来，给我做个大冰箱。他咋还不来？你咋才来呀？我这不给你找工具去了吗？快干吧，快干吧！好。下压，好，哎，这多好！该我了，该我了，你下来。这是干啥？咱们要把水焊住。水焊。对。好像变天了，没事，一会儿就行了。快干吧。行。啊，这可给你做好了，多密封呀！这不缝儿吗？哎，走吧走吧，煮点肉去。哎呀，还煮这么点肉？这都10来斤了，够吃。真小气。你做的奶豆腐真好吃。多吃点。给我干点活吧，羊回来了。辛苦你了，雷哥，多吃点。没事。我家肉好吃，你家肉好吃，都好吃。你城里吃满脸都是。给你拿点肉。哎，不要，拿着吧，不要。家里没肉就跟我说啊，过来拿。行，好的，快进去吧，冷的。拜拜。